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现在人们越来越喜欢养些花花草草，像常见的绿萝好养活，养好绿萝别总用淘米水，出门捡一点它，养一盆抱一盆。这个它就是蚯蚓粪，蚯蚓粪肥效温和，养花补充养分也不造成肥厚，而且能让土壤保持疏松，防止板结。收集的蚯蚓粪回来后需要放在太阳底下晒上10天左右，晒干水分进行消毒杀菌。使用时将蚯蚓粪和土壤混合，使用较多的蚯蚓粪可作为底肥，还可将蚯蚓粪加水溶解均匀，制作成水溶液来给花施肥。每个月浇上2到3次，补充充足的养分，让花长势旺盛，开花繁茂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收藏，我们下期再见。